首先把这个海鲜饭的汤准备一下，要切胡萝卜。有没有一个好的汤头对烩饭的味道影响很明显，用这些蔬菜的目的是在汤中释放自然的清甜味道。稍微的煸炒一下蔬菜，让表面有些焦糖化。上次做龙虾堡剩的虾头和虾腿就派上用场了，这个汤的味道会非常的鲜甜。蔬菜炒好以后放几个鸡腿，最好是一个鸡架，但这种大陆货当天居然到处都没有。然后把去过鳃的龙虾头和腿也放上去，放入烤箱烤出香味。大概烤20分钟就可以了。先把龙虾头和腿拿出来，给它们干得稀碎。这样做的目的是在于待会儿吊汤的时候能够更快地释放鲜甜的味道。用一点白葡萄酒涮一涮锅，别用太多，因为它的酸度较高。然后把美味的刷锅水倒进汤锅里，加入足够的水，上火开炖。好的，现在这个汤啊在后面煮着，我来准备一下其他的配料。这里有这个西班牙腊肠、西班牙火腿、鱿鱼、鸡肉、洋葱、蒜头、番茄罐头，还有这个柿子椒，必不可少的这个藏红花。今天这个米啊，因为我们有 bomba rice， 所以用的是这个 Calaspara rice， 它也是用来做这个西班牙杂烩菜饭非常好的米。腊肠切半公分厚的片，火腿用带肥油的部分，这些都是额外的风味。如果买不到火腿，可以用 pancetta， 培根不推荐，但聊胜于无。洋葱切粗丁，横切的时候注意慢一点，小心切到手。横切两刀，竖切几刀，然后摇刀切成丁。红色柿子椒去掉白心，然后切成条。大蒜略微的切碎，准备一些豆角。鱿鱼筒切1公分厚的圈，最好用新鲜的鱿鱼。鸡大腿肉，鸡皮的油脂是好东西，所以最好用带皮的，切成大小合适的块状。一整只的龙虾开边，这只龙虾的腿也拿去吊汤了。汤大概炖个50分钟左右就行了，去油，然后用吸滤网过滤汤渣，在汤里面加入一大撮藏红花，浸泡出橘红色。给龙虾肉撒上现磨黑胡椒，抹上一层蒜蓉、香草、柠檬黄油。今天还是在这个炉子上用炭火来做这个菜，原因我最后揭晓。龙虾肉内面朝下，烤上漂亮的颜色，注意火力不要烤糊了。烤上颜色以后，先拿出来备用。把火力调到最大，在锅里面加适量的油，做这个烩饭的油不能太少。先下鸡肉炒香，用黑胡椒调味，炒到油脂溢出，鸡皮金黄。然后加入腊肠和火腿，把腊肠里橘黄色的油脂炒出来。然后加入大蒜和洋葱翻炒，鸡肉和腌肉油脂混合洋葱大蒜的焦香，此刻已经冲昏了我的头脑。这时候把圆短米加进来，让米粒充分的吸收香气四溢的油脂，这些都会成为米饭极具深度的美妙滋味的一部分。再来点烟熏甜椒粉混合均匀，增添一份乡村的炊烟气息。加入番茄，如果用新鲜番茄，一定要用熟透的、酸度比较低的番茄，用量可以根据个人的口味调整。继续翻炒一下，米粒已经被调味汁包裹，西班牙人管这个叫做 sofrito。 这个时候把所有的配料都一股脑的倒进去，把刚才浸泡了藏红花的高汤倒进来，汤的用量要根据你用的米和你想要的口感而定。我今天用的米理论上是用 3.5 倍的汤汁，但是我稍微多加了一点点，因为另有用处。如果喜欢吃夹生一点的米饭，汤的用量就要酌情减少。好的，把米饭放到一边去炖，先准备一些贝类，可以用青口，但我个人不太喜欢，所以今天用的是肉相对厚且甜的月亮棒，开口以后放到一边备用。汤汁跟米粒齐平以后变得浓稠，尝一下味道，这是决定加不加盐的最后节点。我舀了一些汤出来，猜猜是用来干什么的。水分继续蒸发，米粒也吸收了更多汤汁的味道，稍微的巴楞巴楞。时不时的给锅转动一下位置，这是为了让锅的受热更均匀。把龙虾重新放回烤架，肉的那一面朝上，刚才舀出来的汤汁就是给龙虾调味用的。
龙虾加热之后，我垫上了一层锡纸，防止把壳烤糊，然后再加一些盐调味。龙虾差不多好了，再次盛出来备用。把刚才开过口的月亮棒插进米饭里，盖上锡纸，记得还是时不时给锅调整一下位置。焖大概一分钟，揭开锡纸，把龙虾放到米饭上。当锅底的米饭有轻微爆裂声，能够闻到锅巴的焦香味时，说明这个烩饭已经完成了。最后撒一些西芹碎装饰，切几角柠檬搭配海鲜。搭配一个简单的桑格利亚气泡酒。锅巴是一份烩饭最重要的评判标准之一。我记得非常清楚的是2009年的第一季 Australian MasterChef， 在两个人的末位淘汰环节，考题就是西班牙烩饭。最后两个人做的饭卖相都很好，其中一个人做出了一份有锅巴但是已经有些焦糊的饭，另外一个人则一点锅巴都没有。你们猜猜最后谁被淘汰了？我在炭火上做这个菜，就是因为出来的锅巴会更好，因为炭火比天然气的温度更低，加热更加柔和均匀，不容易把锅巴做糊。如果在天然气上做，最好在后期用乾坤挪移大法来保证加热的均匀，一定要听到锅底有轻微的米粒爆裂声才是完成了。宁愿有糊一点的锅巴，也不能没有锅巴，没有锅巴的杂烩饭是不及格的。这样行，来，你们俩吃这个， 我给妈妈盛一个。Sorry 这是酒，啊 ，squid。哦，我想起来了。咦？嘿嘿，这里还有。啊。squid 好吃吗？Sorry, no, that must be. That's my. 是的，那是你的，没错。我尝试过不少西餐，自己也做过很多，但自从我第一次做了西班牙杂烩饭之后，我一直认为这辈子我只能尝试一种西餐的话，那它一定是 paella。这个源自巴伦西亚的经典米饭有非常多的做法，它的卖相非常的漂亮，杂而不乱，鲜艳的颜色很有视觉冲击力，味道就更不用说了，米饭吸收了各种美妙食材的味道，杂糅在一起形成了非常有深度的滋味。米饭的口感有嚼劲而不硬，各种肉类让你大快朵颐，藏红花的气味独特，绝对是闻过一次就难以忘怀的美妙香气。当然，较真一些的西班牙人可能不会认可加了腊肠的杂烩饭为正宗，也坚持米饭一定要夹生的口感才对。但是自己喜欢的口味才是最重要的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探究一下西班牙杂烩饭的不同种类和做法，里面的门道还是挺多的。没准你也和我一样会爱上这道菜。太爽了，大口吃啊！刚好，这肉刚好熟，没有过。看这个龙虾籽的颜色多漂亮，吃起来跟蟹黄似的。最后来一点龙虾干一线拌饭，哇，滋味鲜美。我是呆叔，欢迎关注我。喜欢视频的话，请三连支持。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